1分1秒都没有间断，男子却丝毫没有反应。救护人员赶紧把他送上了救护车，前往医院急救。59岁的他是一名药师，家属说上礼拜才打 AZ 疫苗，怎么会出状况？后来本院发现是到院圈死亡，经进一步的紧急处理之后宣告无效。他在病史询问过程，发现有1周前有打过疫苗的现象。 嘉义市施打 AZ 疫苗的第一批是从6月1号就开打，针对第一线的医护和警消，一共有4900剂。其中59岁的药师是6月4号前往医院施打的，但是当天他就出现了咳嗽症状。返家休息之后，6月9日，药师反应恶心、呕吐，很不舒服。隔了一天，6月10号早上症状更加严重，他告诉家人他要回房间去睡觉，没有想到中午家人就叫不醒他。那在施打的第6天呢，就是6月9号呢，开始出现有恶心、呕吐。那在今天的早上呢，就身体更不舒服。过世的这件事情是不是疫苗导致的呢？这所有的资料我们都会送中央来做判定。药师过去有中风病史，59岁的他施打第一时间咳嗽，几天之后就不适症状加剧。这些和施打疫苗有没有关联？卫生单位暂时是把案例列入了不良反应，交由中央去进一步判定。3立新闻廖国雄、朱雨荣嘉义报道。 那嘉义现在出现了药师猝死呢，疑似是跟 AZ 疫苗施打有关系。不过没有想到，基隆市警察局也发生了警察打疫苗完之后晕倒了，但后来发现还好只是晕针。紧急扶助患者头部，准备进行急救，因为他刚打完疫苗，却突然昏倒在地。 病症啊，是太紧张，换气不过。他怎么一度说有吐血？没有啦。怎么会打疫苗打到昏倒，而且还发生在基隆市警察局？原来10号下午2点多，医护人员替员警施打疫苗，没想到突然发生意外，让现场所有人都吓坏了。无啦，无甲注射无关系，是我个人问题啦，甲注射无关系啦。我是咧注料咧恢复啦，无伊啦，跟那导致没关系。为了要帮玻璃市大人打疫苗，医护人员还到警局布置场地，施打时保持适当距离，打完后也要在走廊上坐一下再回去办公。为什么感觉太紧张了？他自己的问题了。可能是因为太紧张才突然发生意外状况。其实，在接种前都会有医护人员进行说明，记录卡上清楚写着施打后的副作用，旁边也有等候观察区，民众施打完疫苗之后都必须先休息一阵子才能离开。 目前同仁已经没有什么大碍，返家休息当中。我们将持续关心同仁的身体状况。其实这名员警之前有曾经因为打针出现晕针现象，幸好这次休息后没有大碍，让大家虚惊一场。3立新闻林俊华、杨信义基隆采访报道。全市防疫时代 ，Panasonic Nanoe X 主动亲近防疫，经实证抑制新型冠状病毒99.99%，同时去除 PM2.5，为你守护美好呼吸。Panasonic。 好，但就算你打完疫苗了，这中间还是会有空窗期哦。3重呢，一个71岁的医生就出现了隐形缺氧，到院前死亡。那么指挥中心就表示了，这名医师呢在7天之前接种过 AZ 疫苗，但怀疑呢，因为他尸检之后发现是确诊的，可能是因为打了疫苗时间太短了，这疫苗抗体还没有恢复效用。